破解不了二代恩尼格玛机。你凭什么断言我破解不了？天才也是人，这世上只要是人的大脑，绝不可能跟机械对抗。不好意思，让你失望了。我已经完成了改装。慢，破解辛苦，验证这样的琐事儿，就由我代劳吧。如果验证成功，是否就能证明我李宁玉没有窃密的嫌疑？可以。但如果验证失败呢？我就认罪。一言为定。